经济部七月底浩浩荡荡的在台北车站举办2023台北世博会北区场，获得民众的好评。九月初特地移师中部，在台中义铁道文化园区举办，同样也获得业者大力的支持。东西买回去之后，它只要整包丢到水里面隔水加热，或者是微波，或者是电锅就可以食用。猪脚是十大猪脚名店，啊，我们还有推出真空包啊，这一次来这边销售。乌梅下去熬黑糖，里面还有洛神、山楂、陈皮、甘草下去熬煮的，很解腻助消化。台湾不同地区的夜市都有不同的特色，经济部精选出全台41家传统市场，更因应中秋节的到来，特别设立专区，要让民众一次满足。除了干净以外，还要什么？还要有美学设计的元素在里头，一年一年大家赚更多的钱。各位在座很多的讨街们，我想大家这是我们大家最后的一个希望。台湾的夜市是在地民众及观光客的最爱，经济部也协同夜市商圈将美学导入摊位改造，希望让市场和夜市一年比一年进步，颠覆过往满地泥泞，打造更舒服的消费环境。记者张化成报道。